在一个繁忙的小镇上，住着一个名叫小美的年轻姑娘。她每天早早起床，穿梭在城市的喧嚣中，努力工作，尽心尽力。然而，日复一日的辛劳时，她感到疲惫不堪。每当夜幕降临，小妹总是拖着疲惫的身躯回到家中，心中充满了对未来的渴望和对现实的无奈。一天晚上，小妹坐在床前，看着夜空中的行星发爱。她想着自己这段时间的辛苦，心中有些迷茫。就在这时，她忽然听到了一个温柔的声音：“小妹，累了吗？”小妹良讶地四处张望，发现床台上坐着一只闪闪发光的小猫。小猫对她笑了笑，继续说道：“我叫星星猫，是来帮助你的。”小妹疑惑地问：“你怎么能帮助我呢？”星星猫温柔地回答：“我能带你去一个神奇的地方，哪里可以让你彻底放松，恢复能量。只要你闭上眼睛，跟随我的声音。”小妹半信半疑地闭上了眼睛，忽然感觉自己被一股温暖的力量包围，她感到身体变得轻盈，像是飘在云端。睁开眼睛时，她发现自己身处一个美丽的花园，四周开满了五颜六色的花朵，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花香。远处有一条清澈的小溪，溪水潺潺流动，走向超悦耳的乐章。小美忍不住深吸一口气，感到整个人仿佛被洗涤了一样，所有的疲惫都烟消云散。她在花园里漫步，感受着大自然的美好和恬静，心中充满了无尽的感激和喜悦。行星猫微笑着跟在她身边，温柔地说：“小妹，生活中总会有忙碌和疲惫的时候，但别忘了给自己一个放松的机会。无论多么辛苦，都要相信自己的内心，给自己一个喘息的空间。明天的太阳会更加灿烂，你也会更加坚强。”小妹点点头，眼中闪烁着希望的光芒。她知道，自己已经找到了内心的力量和勇气。行星猫带着她回到了现实世界。小妹再度睁开眼睛时，发现自己正躺在舒适的床上，心中充满了平静与满足。从那天起，每当小梅感到疲惫时，她都会想起那片美丽的花园和星星猫的温柔声音。她学会了如何在忙碌中找到放松的方法，如何在疲惫中恢复能量。她明白，只要心中充满希望和勇气，未来的一切都会更加美好。希望这个故事能帮助你在疲惫的工作之余找到一份憧憬和力量，享受一个美好的夜晚，迎接一个充满希望的明天。晚安。